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法国欧视 TV 网言网视，我是主持人王璐。刚刚闭幕的东京奥运会再次让大家看到中国蓬勃发展的运动精神，而这一届的奥运会也涌现出不少深受大家喜爱的国民小将，他们以稚嫩的脸庞、精湛的技术，不仅为国家夺得了无上的荣誉，更是一时间圈粉无数。然而在此节骨眼上，个别企业和自然人把杨倩、陈梦、全红婵等奥运健儿的姓名和姓歌天神等相关特定指代含义的热词进行了恶意抢注，提交商标注册申请，以赚取或不正当利用他人的市场声誉，侵害他人姓名权及合法权益，已经产生了非常恶劣的社会影响。记者在中国商标网查询发现，截至2021年8月18号，申请注册全红婵的商标共计17件，涉及服装鞋帽、日化用品、餐饮住宿等领域。这些商标申请日期多在8月6号到8月10号之间，抢注者既有企业也有个人。其中深圳一家企业注册申请的全红婵同名商标数量达到10条，目前商标状态均为申请中。此外，奥运名将杨倩、苏炳添等姓名也都被抢注商标。公民个人的姓名权是受法律保护的，像奥运冠军啊这种具备了较高知名度的公众人物，那么拿他的姓名来注册商标，其实是损害了这个奥运冠军的一个优先权利，那么属于一种恶意抢注的一种行为，那一般来讲都会被商标局驳回。据了解，2018年至2020年，国家知识产权局累计驳回的恶意抢注和囤积商标注册申请超过15万件。专家表示，假如个别商标侥幸未被商标局驳回，个人或其所在单位可以提出商标异议申请、商标无效宣告等方式，维护自身合法权利。此外，根据国家市场监督管理总局发布的规范商标申请注册行为若干规定，对恶意进行商标注册的申请人或商标代理机构，根据情节给予警告、罚款等行政处罚，构成犯罪的会依法追究刑事责任。目前相关的行业协会正在制定相关的规则，比如说建立警示名单或者是黑名单制度，把一些恶意注册申请比较多的申请人纳入到这个警示名单或者黑名单当中，对这些人的新申请进行严格的审查。听到这事儿啊，网友都不淡定了，纷纷留言表示应该停止和利用奥运健儿姓名恶意抢注商标的行为，甚至要求应该立法处罚这些恶意蹭热度的企业。还有网友提到，去年呢就有商家恶意抢注了钟南山、雷神山、火神山等防疫相关人员地点的商标，被罚款驳回。那这些商家为什么不长记性呢？有些网友更是直呼啥事儿都敢做，真没底线、没品格、没境界，卑劣的行径。同时呢，也为国家知识产权局点赞。8月19号，国家知识产权局发布通告，驳回了陈梦、全红婵等109件商标注册申请。短短几天，仅仅驳回的申请就有109条，这些注册人啊，着实没闲着。对此，国家知识产权局予以谴责，并依据商标法第10条第1款第8项的规定，对第5813万0606号杨倩、第5818579号陈梦、第5826万5645号全红婵等109件商标注册申请予以快速驳回。那么到底哪些注册属于恶意注册？到底会有什么样的法律后果？被侵权人应该如何维权呢？我们来听听律师怎么说。奥运冠军姓名被申请商标注册的行为属于恶意商标注册申请。首先呢，这种行为违背公序良俗。根据民法典第8条的规定，民事主体从事民事活动，不得违反法律，不得违背公序良俗。相关企业或个人抢注全红婵、杨倩等知名公众人物的姓名作为商标，目的是利用这些运动员知名度在商品生产或销售过程中牟利，造成严重的社会不良影响，违背公序良俗原则。奥运会冠军的姓名也属于不得作为商标使用的情形。商标法第10条对不得作为商标使用的情况有明确的规定，有害于社会主义道德风尚或者有其他不良影响的，不得作为商标使用。2017年实行的最高人民法院关于审理商标授权确权行政案件若干问题的规定第5条，明确讲政治、经济、文化、宗教、民族等领域公众人物的姓名等申请注册为商标，属于其他不良影响的范畴。
恶意申请行为同时也属于侵犯姓名权的行为，民法典规定具有一定社会知名度被他人使用足以造成公众混淆的笔名、艺名、网名、艺名、字号、姓名和名称的，都参照适用姓名权和名称权保护的有关规定。最高人民法院司法解释也规定，当事人主张诉争商标损害其姓名权，如果相关公众认为该商标标志指代了该自然人，容易认为商品是经过该自然人许可或与该自然人存在特定联系的，人民法院应当认定该商标损害了该自然人的姓名权，不以使用为目的的恶意商标注册的申请应当予以驳回。恶意商标注册申请人如果不是以使用商标为目的，而是企图占用商标资源，以商标交易转让为目的，将商标高价转让获利的，商标局应当予以驳回。已经注册的商标由商标局宣告该注册商标无效，相关的申请人或商标代理机构也需要承担包括行政处罚以及民事赔偿等法律后果。首先，可以在被请注商标进入初步审定公告时间向商标局提出异议，如果当被抢注的商标核准注册后，可以向商标评审委员会提出异议，撤销该商标，向恶意申请人提起民事诉讼。奥运是国际赛事，健儿是国之荣誉，运动员们流血流汗获得的社会影响力却沦为投机者企图牟利的工具，让人心痛和愤怒。而社会其他领域知识人士类似事件也不乏先例。的确，商标注册法没有禁止用他人或名人姓名申请注册商标的行为，但却明确了规定，不以使用为目的的恶意商标注册申请应予以驳回。什么是恶意？没有获得本人授权就是恶意，侵犯他人姓名肖像权就是恶意，出于蹭热度、炒高价、赚快钱、谋取不正当暴利的目的，囤积居奇就是恶意。注册商标呢，本身是为了保护知识产权，而不是保护钻空子的投机和恶意。罚不仅要罚抢注者，连同商标代理机构一起严格处罚，才能以儆效尤、正本清源。那接下来呢，我们来关注另外一条消息。广东天河公安19号通报，在8月13号17时许，陈某驾驶车辆在天河区龙口西路被女子冯某驾驶的黑色轿车追尾了，而后双方发生口角纠纷。8月18号，双方在交警中队接受处理，黑色轿车驾驶员冯某负全部责任。陈某日前向天河警方报称受到对方的言语威胁，天河警方已对该起警情展开调查。那我们首先通过一段视频来了解事情的具体经过。我是在那个龙口西路那主路上行驶，他是从那个出车口啊出来进主路，他的右前方撞到我的车的左后方，撞车的那一刻我当场就打了交警电话了。现在回家看你家家门了，你找我家家门哪去啊？砸你们家，我还砸你？你小心他讹我啊！我们太穷了，穷凶极恶，知道吧？我有关系的。这个事情的话，我一不想跟他私下做任何交流，因为这种人你没办法跟他讲道理。我说等会儿电话联系啊，我们你修你的，我修我的，或者是你修好你的，让我喷漆给你，对吧？然后就我就走了，然后我打电话给他就不接了，我以为是他的责任，我就看他不接电话，说是很不没有责任，我就发信息想骂一下他。今天会立案和律师函发给他。被追尾的车主陈先生说呢，事故现场交换了电话之后，女司机又发来一些辱骂的信息。根据交警判断，法拉利女司机负全责，但在交警开具判责通知书之前呢，肇事司机不停地向陈先生发送辱骂的信息。针对这个情况，陈先生决定报警处理。陈先生给华商报记者出具的短信截屏显示呢，法拉利司机发的信息可以用四个字来形容，那就是不堪入目。不但不道歉，反而非常嚣张，要砸人家的车；不但不积极沟通解决，反而发短信威胁辱骂对方。这一连串操作啊，确实看得大家是一头雾水。
怎么开个豪车就能蔑视法律，高人一等了吗？这件事情也不知道有没有让大家回想起多年前的我爸是李刚。18号，双方在交警中队接受处理，黑色轿车驾驶员冯某负全部责任。陈某日前向天河警方报称受到对方的言语威胁，这一事件天河警方呢也已经对该警情展开调查。19号，广州天河警方通报称冯某负全部责任，以调查前车司机称受到言语威胁一事。19号晚，被追尾的陈先生回应极目新闻记者称，双方没有和解，协商啊还都没开始谈呢。在这件事情发生之后，引起了广大网友的注意，大家纷纷的参与讨论此事。大多数网友表示，既然这个开法拉利的车主这么嚣张的说自己有关系，那就应该查一查他的关系。而且针对他所说的自己的车模50000块，也有网友调侃说，这个车模啊绝不值这个价。细思极恐，法治社会还有人这样叫嚣，甚至有网友直接在留言区艾特了广州市纪委监委的官方微博，要求彻查其所谓的背后关系。那么这件事情到现在警方还没有发出最后的调查结果，我们来看一看法律人士是怎么评价此事的。广州法拉利女子追尾全责，还口出狂言，说要砸人家家门，砸人家小孩。其实这种公共场合侮辱他人的行为呢，轻则罚款拘留，重则寻衅滋事，还得坐牢哦。这位女车主怕是忘了前阵子徽州宴老板娘的教训了吧。其实所谓的有钱人一不小心犯了事儿，往往代价更高，得不偿失。您觉得呢？那这位律师所说的徽州宴老板娘事件又是怎么回事呢？前段时间呢，一位邹姓女士遛狗不拴绳，吓到了邻居的小朋友，不但不道歉，在两方发生口角后口出狂言，要弄死对方的小孩。这件事情被广泛关注，引发了热烈的社会反响。你是要干什么的狗？反正我的狗我就给你喊弄死，是不是？要钱吗？来来来，我有钱，不怕，把几千万都给你赔钱。这件事情经过舆论的发酵和公安的调查，最终的结果呢也非常的明确。这位邹姓女士呢将被行政拘留7日，小孩母亲尚某因为主动殴打他人要刑拘3日。而且在这件事情发生之后呢，这个餐馆的老板呢也是出来道歉，餐馆关门停止营业，损失惨重，甚至呢被质疑偷税漏税，被相关机构调查。对于7月2号发生的事情，小谷和女主人的言行跟对方造成了伤害，我表示深深的歉意。对于他这次的过激言行，给社会带来了那么多的负面的影响，我表示真诚的歉意，对不起大家。网络上啊，周某某的外甥说他错就错在太有钱，这些钱到底是怎么来的？蚌埠的徽州宴餐饮公司是不是存在类似的问题？还是要等待税务部门进行调查。7月5号，那家徽州宴旗舰店被蚌埠市蚌山区的市场监督管理局列入了经营异常名录，原因就是没有按照企业信息公示暂行条例的第8条规定的期限来公示它的年度报告。这样一来，大家也没有办法看到这家门店更多的经营细节信息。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根据他们的营业面积来测算一下正常应该有的流水金额，自己进行一下评估。既有前车之鉴，竟然还如此嚣张。这次广州的法拉利追尾事件，湖北首义律师事务所吴正平律师认为，在公共场合随意辱骂侮辱他人属于侵犯他人名誉权的行为，根据民法典侵权责任编的规定，涉事女司机应当承担侵权责任，如公开赔礼道歉、消除侵权行为所造成的不良影响，或向被侵害人赔偿损失等等，造成损害后果且情节严重的，根据治安管理处罚法或者刑法规定，有关机关还可以进一步追究行为人的相关责任。我们在这里呢，也一起等待警方的最后通报。最后提醒大家，法治社会啊，大家千万不要动不动就拿关系说事儿，真正的遵纪守法才是最硬的关系。如果大家对我们今天讨论的事件有自己的观点和看法，欢迎到我们的 YouTube 平台留言评论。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